好的，谢谢小朋友，谢谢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别这么高冷。蹦蹦，我们不跑了。我们现在想跟你一起录这个节目。对，你不会唱，你会唱呢？让幼儿园，你有没有会的歌一展示上吗？爱你孤身走暗巷。喂。好可爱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你呢？这位高冷的帅哥。你会唱共鸣曲吗？会拍我的哥哥。啊，哥哥，那你会？我刚刚唱的。听过吗？这首我没听过。没听过啊？这俩都没听过。是啊，回去好好听一下，听一下。湘江，江边。我们可能潜不了水上面去，对吧？不用潜，不用潜。不是，就是少了一个字，少了一个字。对对对，你看到字还是在字。牛羊。不可以。好，理论上。好，谢谢你们。谢谢小朋友。溜溜的城楼。如果山太高了，它会怎么样？这种。我们不敢吃，不好吃，他吃。换另外一段。我也唱，这什么歌到底？山歌好比春江水啊！你最后一句是什么？
Go go go， 出发喽！黑咖啡品味有多浓？我只要汽水的轻松，大热天做个白日梦，梦见我变成了彩虹。我想要奔跑的冲动。准备走了，准备走了。我有这个时间是最好的。太阳姐还得到你们服务。哇，你这个那么诚心，真是好。内心地对。哪有我好心思？我你现在都可以了，你拍他的。我拍他的。成我温暖天赋，也不免在这一身寒冬。